大家午安，我是秦彦宁，欢迎来到新闻大白话。好，你会说，哎，现在12点，怎么新闻大白话开播了？原因是因为呢，在今天，当然重头戏就是到底前台北市长柯文哲目前的案子最新的状况是什么？在刚刚呢，因为他们昨天。今天清晨的时候，他们的律师呢就提了提审。那刚刚呢，这整个庭已经开完了，现在状态到底是什么？法院这边还没有出来说分明。我们会随时带你来掌握第一手讯息。不过在现在现场，我们也要邀请到是跟我们这小时一起来讨论的来宾。首先要邀请的是时事评论员罗旺哲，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台北市议员游淑慧。大家晚安。好，一号小姐，大家来看到的是最新的进展了。因为呢，现在提审庭是已经从10:20一度开到11点。好，据说呢，在这个庭最后的最后，柯文哲自己出来亲自发言，他强调一件事情，就是说从昨天早上7点一路到昨天晚上2点半，是9个多小时，他就想问啊，这是不是不符合人性？而且呢，他认为检调明显是在车轮战，所以他认为这个制度呢是很不以为然的。讲完之后，这个法官呢就预知，你稍稍等一下啊，我们要来核办，最后就等结果发布。现在庭是开完了，但是结果还没有出来。好，首先呢，我先请教一下淑慧，你怎么样来看？原因是因为昨天确实现在在北检外面呢，如果透过画面你也可以看到，有非常多的小草已经在这个庭外所聚集，因为他们认为整个过程呢，这里面有很多不合理的地方，甚至他们认为这是不是是有所谓的政治攻防存在。而这一波呢，是等于在法庭外的力量，但是呢，在法庭内，柯文哲呢则是就事论事的。他认为，从昨天的早上7点到清晨2点半，19个小时车轮战不符合人性，所以他要求要离开。但他没有办法离开，原因是因为检察官不让他走，所以呢才会直接就说当场将他逮捕。那逮捕之后就是提审，提审之后的结果就会影响到底是检察官直接声押，还是真的他就可以直接回家。请教。最近有几个类似的案例大家可以去比较看看，像看柯主席是不是得到特别苛刻的待遇。第一个郑文灿。大家记不记得他也是一下飞机就被逮走了哈，一下飞机就被逮走了嘛，那一天也是到了深夜嘛哈，16、17个小时啊。再来沈庆金啊，77岁嘛哈，也是早上哈就被逮走了嘛，也是到半夜啊，然后再移送地检署啊，也是连夜嘛啊。然后再来是应小薇议员嘛哈，然后再来是柯市长，他是第四个啊。所以代表这个 SOP 程序大家都是一样，并不是说前面两三点钟就开始给他准备按摩椅啊什么什么的，然后柯市长就10几个小时疲劳侦讯。那再来就是昨天为什么会当庭逮捕，是因为柯市长他是直接要走人，对，他就直接要我要走了，我要回家，对，我要回家了。问那么久问不出个什么来，我要回家，他就站起来要走了。不是问那么久问不出，因为他还没有完成这个法律上面的侦调查的程序，他还没有完成复讯，他是廉政署完以后移送地检署，12:40的时候复讯嘛，还要完成地检署的复讯嘛。那他还没有完成嘛，他就说我拒绝夜间讯问，可以。他当然可以拒绝夜间讯问，然后他就要在地检署休息因为他还没有完成讯问嘛。但他就不要，他也不要在地检署休息，他会被瞪起，他就要走人了。那这个时候检察官只有两个选择嘛，就是逮捕你嘛，要不然就让你走嘛。那这样每个人来了地检署以后，而且他是被告，他也不是证人，证人也不是你说走就走的嘛，他是被告啊。那被告我们说我坐了3个小时以后说我累了，然后就要走人，然后我们地检署就要走人，也不是这样嘛。就算你是柯主席带了两个大律师，也不可以这个样子嘛。所以地检署要检察官只有两个选择嘛，要么就是好，主席慢走，不可能嘛，要么就是能当庭逮捕嘛。他是逼检察官要去做当庭逮捕的动作，要不然就只能恭送主席离开，只有这两种做法嘛。所以我觉得法律程序就是这样，要把它说清楚啦。对。那事实上，从昨天早上的不开门，到昨天的4个小时，到出来以后，其实被告要被带走是通常都不能再讲话的。但是他是相当礼遇，还让他讲话，而且也没有做什么动作。大家记得当年的陈水扁是有被上铐的嘛？对。对。所以其实昨天
的对柯市长是相当礼遇的啊、哦，廉政署的副署长亲自来嘛，哦，主任检察官好像也有来嘛，哦，然后他要讲话也让他讲话，他还可以发号施令来。退后，让开，我要讲话。旁边主任检察官说：“请上车，请上车。”哎，我不爱上车，不然把我拉走。哎，我得搞阿幼照哈，不然把我拉走。可以发号施令啊，所以其实对他是相还是算相当礼遇，对被告来说是相当礼遇的啊，也让他讲完话，让他骂。当着检察官的面骂他们一顿，是算是很礼遇的了、哦、那可是我们看到民众党或柯市长他们是有、不要做预谋好了，他们是有策略的，一直在对一直在制造冲突点，那不管是激怒北检，或者是说在制造司法的冲突点，你这样不对，你这样不好，我要抗议等等的，这是一种政治攻防，不能说民众党不对。这是政治攻防，就是他不开门的那一个小时应该都是在讨论这些政治攻防、哦、都讨论好了才开门、哦、不是在穿裤子穿衣服，不是在讨论政治攻防，所以现在是政治攻防对上司法侦办啊，这一些都不用讶异、哦、还有人在讨论说阿北会不会绝食什么之类的、哦、为什么？因为这是司法手段归司法手段，但是民众党所用的所有的政治手段是为了给他的支持者看的。好，司法迫害，因为金华城案比较难看，是因为它是贪污图利的弊案。你去讲很难解释。好，我没有图利，可是因为他就真的有人得利，而且是百亿嘛，而且现在真的有一个很庞大的金流，上亿在那里流动嘛，好，不知道流到哪里去嘛，所以你再去辩解这个案子说不清楚了，他就不辩解了，就用更简单的诉求，就是政治迫害、司法迫害。好，这个是很多政治人物这几十年来惯用的手法，我说不清楚老子不说了，你执政党政治迫害，你执政党司法迫害，所以阿北昨天一出来直接定调，你执政当局给我说清楚、你为什么然后今天继续打，你为什么可以搜索我中央党部、事实上搜索中央党部就我来看我认为没有什么太让我讶异的，我也没有认为逾越必要性。为什么？大家想想看，民众党现在的主要的组成分子有相当多的人是当年市政府的局处首长哦，大家不要忘了这一点。好，民众党是比较特殊的。好，黄珊珊是当年的副市长，是周瑜修是当年的社会局长，是这个陈志翰是当年的市政顾问，是啊、哦，还有很多哈、哦，那个他们的财务长是当年的主计处长。好、哦，我听说这个当年的教育长，现在教育局长也都在民众党内哈。所以你要说柯市府团队现在就在民众党、啊、就是民众党中央党部也不为过，所以当年一些市府的公文文件在民众党中央党部、也有可能、你不知道、你不知道、那整个民众党又是阿北的一人政党、所以你说怎么去区分这是阿北的私人场域，哪边可以搜索，其实是很难去界定的。是，好，因为呢，昨天为什么会刚刚讲到这个淑慧姐这一段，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在今天上午的时候，民众党呢，他们发了一个重大的讯息，说，哎，媒体朋友看过来，看过来，我们去把我们的监视器画面调出来，发现什么？发现昨天的检察官来的时候，哎，他们是搜索整个民众党部，甚至还翻了党部工作人员的私人物品。他们强调说呢，你看看画面上面这一群人进来的时候，我们已经告诉他，党主席在这边没有办公室，你们的搜索票是党主席的办公室啊，根本就没有这个地方。可是呢，进来之后他们不等我们，他们直接就开始你。看逐个翻箱倒柜，在看我们的抽屉，看我们的这些，这可能是员工的私人物品啊，所以他们就认为这样子的一个行径是不是有所谓的检察官说谎的问题。好，同时呢，他们也要强调说这样子合理吗？搜索范围上面只说是柯文哲办公室，但是党部没有柯文哲办公室，都已经告诉你了，你为什么还要这样做呢？其实从这整个政治攻防以及呢司法攻防上面来看，我想要请教一下旺哲，好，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昨天他其实从七点一路到晚上的12:40，大家知道他是在两个地方，一开始是在廉政署这边嘛。到晚上12:40到清晨的时候都还在廉政署，12:40的时候呢才被送出来、哦、然后送到这个北检这边来复训。那所以北检这边呢，换句话说他到2:30，他的时间其实 也不多了、哦、大概一个多小时，但是阿贝
就他个人来讲，他的想法是啊，我透早七点啊，恁个滴滴蒙的，你蒙蒙个金嘛啊。不管你是谁啊，我就是感觉太累了，所以我觉得你们是车轮战，所以呢，他才会要求说他要走人，那检方才会说，那我就直接将你逮捕。但是也有人讲法是说，他当时为什么这种老心宅宅的样子，是不是表示其实他已经穿透蝶蛋啊？原因是他走出廉政署的时候，很多媒体都是有看到脸上的那一抹微笑，你怎么样来看？我觉得现在阿北看起来，其实从昨天一早到昨天半夜，其实很多人就是把这个戏码当作是追剧一样来看。哦，就是说昨天最精彩的就是这整段的部分。那其实我个人认为哦，其实整个转折点就在昨天说，哎，突然当庭逮捕这件事情。因为当庭逮捕，大家如果一般民众不是很懂法律的哦，听到逮捕这两个字会觉得怎么样？吓到很重，阿伯被逮捕了，对不对？今天有人问我说，那有上铐吗？对，但是是没有上铐、啊。他是一个法令，就是他只是不准你走，对，不准你走。那主席请留步，大概是这样、啊。必须要说，他也其实检察官今天也没有不让阿伯休息啊，你要休息，随时都可以休息。那后来为什么会变成说，当庭逮捕？是因为他说我要回家，那回家就有会可能会回去要干嘛？是要串证吗？而且回去之后，你人去了哪里？我没有办法掌握。对，因为像目前陈佩琪已经先离开了嘛，然后那其他人不知道去哪里。那像问题是阿北如果离开的话，会不会在法律上会形成串证这个东西？我觉得检察官是考虑到这一点。那我个人认为阿北也不会不知道这一点，所以我觉得这一套都是有精心的安排。因为这个坦白讲叫做斗法，就是阿北也知道说，如果我今天说我要回家，我会不会就被当庭逮捕？我觉得有这样阴谋论的感觉，因为你要想哦。阿北身边不是没有法律人，不是没有律师，黄国昌就是律师啊，黄珊珊也是律师啊，大家都是律师啊，难道不知道这样的法律攻防吗？而且这一个案子已经查一个将近一个月了吧？这一个月来，你看到从都委的委员去问，然后都委局这边去问，都委会去问，这么多人在问，所以他应该是已经有理解他可能的程序是什么。对，那现在看起来哦，这个为什么我刚刚说逮捕这两个字很重？因为各位观众，昨天在之前在白天的时候，你有看到任何小草站出来吗？没有。那昨天是到晚上之后，大家说，陈佩琪跟阿北要到北检的时候，小草才一一站出来。那再加上今天凌晨这个逮捕两个字，你看今天早上小草都站出来了，所以他形塑一个政治氛围，我被司法迫害。那小草就说，阿北今天被司法迫害，我就要站出来。我个人认为，因为现在看起来，民众党可能觉得案子会不会判刑，他们心里有底，但是他们气势上不能输。就说我今天，即便在我法律上判定阿北可能有罪，但是我气势上我要 hold 住我。整个白色力量的一个力量，所以我今天看，你看今天陈佑成出现了，学姐也出现了，然后包括整个党中央就开记者会，包括今天黄国昌公布了这些影片，就是要形塑一种好像被司法迫害的一个氛围所在。那我必须要说，现在为什么其实这个整个脉络，为什么阿北要提到说，这个当庭逮捕，然后接下来说，我要包括这个要赶快来见法官，他们希望能够速战速决。他们绝对知道这些法律攻防的点在哪里嘛，是，所以他们希望能够照他们的剧本来走。那这个剧本可能达到最大的效应，就是说，我能赶快在短时间之内催出我的支持者帮我 hold 住这个气势。你看昨天中午的时候，柯文哲从他的家里出来，他提了好几次执政当局，为什么要提执政当局这种事？他要塑造一个白绿对抗的氛围啊，他塑造白绿对抗氛围之后，大家就对，因为我跟你讲，必须要讲，很多民众是法盲啊，他不会了解说，到底法律程序是什么。但是他一看到，阿北感觉站出来说，感觉没有错，好，感觉上没有，看起来没有错，那感觉好像是民进党破坏他的时候，你觉得支持者会不会站出来？一定会站出来，所以他从到尾都在形塑这个氛围。但问题是，有没有错，不是阿北说了算，也不是民众党说了算，是法官说了算。那现在看起来，如果有任何一个金流，任何一块钱跟柯文哲有对价关系的话，他根本难以抽身。因为你要知道，现在包括应小薇，包括沈晶晶，这样看起来有查到金流的一些问题。对，那这个金流问题，只要有一块钱到了柯师傅的身上的话，柯文哲难道会能够躲过吗？所以这个就是问题所在。那我目前看这样种种脉络，我觉得民众大概也心里有底了，这件案子会怎么走。所以你看，从前天的记者会，不断的在铺排。前天记者会其实也没什么重点，那他讲了很多理念性的话，我个人听下来感觉好像选举一样。他说啊，台湾民众党怎么样，创立多少年来，然后我们没有辜负大家的支持。那个是一个记者会该讲的话吗？那个是个造势场合来讲的话，那为什么他要讲这个话？其实就不断的发现到说，因为从内账事情，就是他们的那个假账争议，
到现在金华城案子，很多小草在流失了。嗯哼，所以希望能够 hold 住这些小草，不要再到民进党那边去。嗯，因为我们从民调上也可以看出来，很多的支持是跑到绿营的身上去嘛，是，所以他希望能够 hold 住这个气势，来帮他增加自己增加底气啊。是，好，刚刚呢，这个我们旺哲提到非常重要一件事情叫金流啊，原因是因为确实啦，你在法律上面就是讲求证据嘛，那证据如果说你真的是要办他贪污的话，那你就是要金流的出现。所以呢，昨天大家就在问，到底问什么？我告诉大家哈，图利罪不一定是图利，不一定有金流，而且哈，我等一下哈，再讲一个小的东西。补充一个小的东西，小的东西。来，我们先看一下昨天，因为今天早上最新的讯息是什么？是在他的律师的这个部分，是直接跟媒体讲说呢，昨天问那么久，问的内容持续都在木可公司的政治现金案，没有问到金华城，所以呢，他才会说柯文哲会觉得非常疲累，所以他才宁可被当庭逮捕，这是来自于他的律师郑声元的一个说法。那大家都在问，12小时都在问木可啊，不丢啊，他今天最被叫去问话的原因是因为金华城，那是不是是因为木可里面会有金流，所以他还在找金流？大家会开始有这样子的疑惑点，毕竟彭振声是已经被声押禁见了嘛，那现在声押庭还没有开，那如果一个一个都被羁押或声押的话，阿北的部分为什么昨天晚上一直在问木可？大家会有这个疑惑点，来，请教淑慧。照理说木可的账很简单，因为木可成立的时间很短，他应该从头到尾只有做柯文哲的生意而已啊。所以如果木可他有别的生意的话，那这个就是要查的，还有谁给木可生意啊？然后这个生意是不是可以追溯到跟威金旗下相关集团可能有关的？好，大家想看木可跟这个柯文哲之间的这个金流，有几条？可以问12个小时，有几条啊？那现在我们听到的当然是柯文哲这一方的律师释出来的啊，而且就这样一句话而已啊，所以我们无从去判断哈。所以这个部分哈，我们也不要被这个导引这个方向哈。当然，民众党现在要用司法迫害这个方面去跟民进党做对决，我觉得这个就让绿白去对决，跟我们是没有关系的。从头到尾议会或市议员的职责就是要查出这个弊案。是，那我刚刚说了图利这件事情，有时候的对价性并不是在当下，并不是这么粗糙说啊，我很金牌你搞要倒三缸这一句话，柯文哲也说过，他说现在政商关系都非常的高雅哈，并不是说我现在帮你，现在给我钱，而是在未来的选举里面哈，你帮我处理掉一些在这个付一些款项。这个大家如果记得的话，请去看2015年的时候柯文哲的专访，他说的现在政商关系非常的高雅哈，是不会马上拿钱，是阿拜我选举的时阵哈，你帮我抖内，你帮我付钱这样子哈。柯文哲2015年就知道有这一招了哈。那我们看到现在柯文哲很多的招数，他都说我这是学民进党的，我这是学国民党的哈。他本来说要超越蓝绿，但是最后原来都是在学以前的那一些蓝绿的我。他觉得要淘汰的招数，他后来觉得美白赢哈，弄个 QK 来赢哈，那可能这一招他也有拿起来用。所以我之前就建议剪掉，必须要去清查，但是这个很难很难很难呐、啊。金华城威金集团所有的子公司去年哈所有的发票开出去，他的业务项目你要去一件一件追查，是不是都是跟威金集团的业务真的有相关的？你知不知道他可以开一个公关费，可以开一个宣传费，可以开一个活动费，很难哦。发票上只要一个活动费就好啦。可是你真的要去查这个活动费，你的子公司真的有办这一场活动吗？还是最后觉得这个活动原来是在承办选举活动？你开一个广告费，真的是你子公司有脱播什么广告吗？还是结果脱播的是柯文哲的竞选广告？非常难比对，因为你不知道他的子公司到底有多少，一年有几千张发票，有几千个活动，你要一张一张去比对。可是我相信这样的比对是有必要的，因为柯市长2015年就告诉你，现在政商关系非常的高雅，所以要记得去查这件事情。还有新竹的家不妨也留意一下，因为当年林义士的妈妈就曾经带走$100万去收金砖，所以过去曾经发生过的事情我们其实都可以再去查一下，以前人会做的代表这些手法，这些秋楼就是可能会再发生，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还有一种方法，也不是收钱，也不是这个
这个后谢哈，是以后照顾你哈。金华城有两个案子哈，第一两个案例，第一个刘德勋监委，我曾经揭露过，当年啊好市府坚持392好容积率。结果金华城去找了监察院做调查，对，当时主持调查的人叫刘德勋，是，他推翻之前委员的调查报告，重启调查，坚持要给金华城560，市府都发局坚持不肯，他不但是纠正，甚至最后动用质问权，质问权再不行就是弹劾了，对公务员来说这是很大的杀伤力，所以最后公务员只好给他560，那这个刘德勋。后来被我发现，他现在在威晶集团下面的沈春池文教基金会当董事。好了，除了这个以外，我告诉大家，还有一个人，这一次 被列为被告之一的叫吴顺明。啊，对，这位吴顺明同志，我刚看到这个名字的时候，我就一直在想，这人名我好熟，这个人名我好熟，这个人名我好熟哦。好啦，我就去查了。他是我们过去都发局的前同事，所以他是不是现在也扮演着穿梭两边的前客？我也希望说检调要去查一下，因为我们现在也锁定有一些公务员，确实在这个案子里面有一些介入。好，到底呢？刚刚淑慧讲了一些事情啊，这件事情呢是他们过往在议会里面，因为他们其实已经成立一个专案小组，他们也看了非常非常多的卷宗以及资料，所以对这个案子呢，基本上啊很多我们看不到的细节，他们有看到，但是呢，到目前为止，因为呢，在这个提审庭的部分，虽然说已经开完了，结局还没出来，到底在今天阿贝是可以顺利的从法院走回家啊？哎，加喜公。之后，检调这边就要直接进行声压，两种结局，两种不同的可能性。今年中秋阿伯在哪里？不知道，先进广告。